從前說過的謊，為何仍然怕見光？太多的感覺，更多束縛，怕捨不得，故意扮善忘。在這晚有點不安，沉迷浪漫，但受傷中經過，不知怎去講。你的直覺反射我的幻覺，這模樣，這形象，這處境，這角色風向，跟你誠實了，這暫緩是有需要。也許共你很入戲，可是什麼都不是。我們什麼都不是，沒能力承受了，寧願執迷苦笑，沉醉被誰忘掉。究竟是我很像你，抑或什麼都不是？有時是，有時什麼都不是。沒權利留住你，來抱着，來背着，尋找可放手的勇氣。這模樣，這形象，這處境，這角色真相，跟你成熟了，這像盲目有必要。也許共你很入戲，可是什麼都不是。我明白，我們什麼都不是，沒能力承受了，寧願執迷苦笑，唯有甘苦逃掉。究竟是我很像你，抑或什麼都不是？我承認我們什麼都不是，換名字成就你，來抱着，來背着，而我比我夠人。即使有次很想有次，什麼都不是，我們什麼都不是，沒能力迴避了，何解依然苦笑？情緒近乎耗掉。究竟是我很像你，抑或什麼都不是？我承認我們什麼都不是，換名字成就你，來抱着，來背着，尋找可放手的勇氣。來抱着，來背着，尋找可放手的結尾。哇，我們可以什麼都不是，但我們也可以是全部。聽到的是今天的 Hit FM 首播歌聲，是一首粵語作品，來自於他是造型師，是歌手，也是這個 KOL 馬天佑。那在今年呢推出了這首我們什麼都不是的這個個人獨唱版本之後呢，大受好評。因此呢，最近就要上架的是這一首這個全新編曲、全新演唱，請來了我們電台非常優秀的歌后，也就是呢娃魏如萱，來共同合作打造的音樂歌曲。今天的首播聲音。我們什麼都不是 ，But we are everything。